那真的澎湃挤不下了啊！不得了了，因为今天有一个恶势力啊，有个团体啊来了。哎呦，哇！当然这个单元好玩，所以大家趋之若鹜也是对的。那已经分不出谁是谁了，这个团体到底有谁？因为都穿的一样啊。叫他名字，马上跑不出来，帕比莱尼。来，哇，几位？五位。自我介绍一杯，亲。Hello， 大家好，我们是 Puppy Lady。Hello， 我是宝。Hello， 我是雨轩。Hello， 我是雨山。Hello， 我是大元。我是老师。寿司。我们第三张写真迷你专辑《More》已经发行了。吓死！这次呢有80页的全彩海岛写真跟4首充满夏日。海岛写真，哇！海岛拍的，又有工具书了，还有快乐。哦。里面有30首的歌。啊，主打歌叫做 More，就叫 More。谢谢 Puppy Lady。好，那我们今天是我们这个先攻。慢着。啊，怎么样？是从这一集开始，不定期的我们会推出一个单元，叫什么？叫做比卡凯。叫做 A B C 小教室。有一些呢，这个大家呢耳熟能详的，可是却不知道英文到底怎么说。像上次啊，仙人跳，哦，那个大家都想不到怎么。sex trap， 桃色陷阱，对啊 ，sex， 对不对？跟性有关的陷阱。然后今天我们就要讲一个，就是大家耳熟能详，但是用它英文转过来，觉得好奇怪哦。哎，听说叫做倾盆大雨，又是成语。来，怎么说倾盆大雨？英文有一个成语啊，就是 raining cats and dogs， 很旧。raining， 哎呦。你第一怎么会知道？哦，当然知道。他从美国回来的。为什么要 raining cats and dogs？ 就是下。就是连狗啊，连狗跟猫都会下来，都 raining cats and dogs， 就是形容下很大很大的话，会这样讲。雨下了，连宠物都湿了。这是想说猫跟狗从天上下下来。哎呦，对 ，raining cats and dogs， 真的假的？是这样讲。哦，不是连宠物都淋湿了，不是这个意思。好，我们可以解释。好，猫狗呢，它们本来就是宿敌嘛，那只要相遇了，都会就是有很激烈的战斗啊。那如果是一群猫跟一群狗，那就更激烈啦。所以呢，它其实就是形容激烈。如果你用在下雨的话，就是下很激烈的雨。那如果呢，吵翻天的话，就可以说 fight like cats and dogs。哦，就打架，猫狗大战，猫狗大战，吵得很激烈。好，这个我们知道倾盆大雨了哈。哎，大家好，奶奶就先攻。一二三，而 A B C 呢，每一次都有3题可以进行。是的。啊，这一开始就要抢分，这也是可以。感受得到，每个人应该都可以玩到的机会啦。每天都有玩到，有规定吗？有啦，规定啊，这样才有。我今天让你知道为什么你会从头休息到尾。没有。为什么？因为我们不想输啊。不可以，他不下来，我们怎么赢啊？坏人，坏人。那果断，请戴耳机，请抽题目。好，加油，嘿。喂，哈哈哈哈哈！倒垃圾，看一下啊。什么？什么？这什么？什么什么？太容易了嘛！我想这什么？这个我知道。这什么？哦，这英文字啊，这什么？哈哈哈哈哈！你们不然不对，这是英文字。太完了，是不是？哎呦，哎，真的削到有削到。他说的没错，对啊，你说的是什么？你不要这样打他了。他如果真的有说错，是英文单字。是什么？英文字啊，对不对？好难啊！要怎么讲？哎呦 ，OK， 好，想一下，想一想啊，很容易啊。来，预备，一二串儿 ，A B C， 开始。Two words， 两个字。It's a country in Africa， 在美国。Africa， 非洲。Yeah， Mommy， you know， Mommy。Golden Tower, Golden Tower, Golden Tower, and Mommy, yes, yes. 妈，看我俩妈阿姨，妈阿姨，妈阿姨，谁啊？你一个真性情把奶哥给吓傻啦 ！Forward， 四个字。The music group, sometimes long, sometimes short. 有时候长，有时候短的音乐团体。Yes. 有时候长，有时候。哇，这个男的一定活不久了。就是有时候可能多，有时候少一点，对不对？对呀，比较有时候不会活不久了。给个提示，快点。有时候长，有时候短。我都是在那个里。好自然哦，讲得好自然哦。
才冲冲冲有奖征答来喽！记下每一集四个数字的天才密码，并向天才冲冲脸书粉丝团留下答案，就有机会获得精美礼品哦！看一下、哦，什么？什么？这什么？什么什么？太容易了嘛！国家这什么？这个我知道。这什么？哦，英文字啊！啊，哎呦，不会念，不会念。OK， 好，想一下，想一下哈。很容易啊！哎，来，一日串儿 A B C， 开始。Two words。两个字。It's a country in Africa， 在Africa， 非洲。Yeah， mommy， mommy， 啊，妈妈。No， mommy， Golden Tower， Golden Tower， Golden Tower， and mommy， yeah， 妈。我俩马来伊，马来伊，马来伊，谁啊？讲完了。早就讲了，早就。本来可以更快的。啊！你有没有记得他讲的东西？你就讲话，对，不要不要得分，预备，也成了 A B C， 15秒开始。妈咪。It's a country. It's a country. Africa. In Africa, mommy. Mommy and a towel. What? Just like a towel. 毛巾。Yes. Yes. Yes. 爸爸。Mommy. 妈咪。Dad. Mommy. Dad. Yes.Yes, mommy. Yes, mommy. 完蛋了，完蛋了。Mommy day. Very good. Yeah. What? 自己擦。Golden 什么的。Oh, the mommy. 不讲话，不讲话，不讲话。听好了，只有十五秒钟的时间，看前面。准备，开始。Mommy. Dad. A country in Africa.I have no idea. Me neither. That's what she said. Mommy, country in Africa. Dad. Okay. Mommy, Africa. 啊，不错，这是专辑第四张了。第三张。Mommy. Mommy. 哦，他现在还不知道大难临头。完蛋了。来，十五秒。烂了。开始。Mommy. How many words?I don't know. What is that? Mommy. Dad. Mommy, dad. No, daddy. Mommy, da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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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no. Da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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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d.太紧张了，这节目蛮多的，因为通告应该蛮多的。我太久没有要接这个呢。我看你，我两三个月没来，你不想我吗？我想吐，不想。三十秒。妈咪 ，dad， 妈妈死了，还是妈咪 ，daddy， 还是妈妈爸爸 ？Africa 是非洲。妈咪。哦。什么字都不知道。我们这个单元是可以讲英文，还是英文的脏话？妈妈死在每一台车上。太离谱了，这样子。你呢？告诉我几个字。待会要是你们这个状况，我也会卸一点方向给你。好，两个字。因为现在从第二个就忘记，就是一个字。No no no， 前面两个字。对，中文是两个字，英文是一个字。两个字。两个字，妈咪，在 A V car， 妈妈在那个 A V car 里面死，还是妈妈是 A V 女优呢？王总，你现在已经很难这样子，真的。如果你再告诉我他是吃的还是喝的，我待会也会要回报。他有讲啊，他有讲啊，他有讲啊，我有讲，有他有讲，这样好不好？他真的忘那个，因为不想弟弟那么难看。Country of Africa。就一个 country 啊，就一个 country 啊，是伤口，被损的 country， 一万块的 country。现在倒数五秒，五、四、三、二、一，很呀！为什么现在 country Africa？就是非洲的一个非洲这么多国家，一个那基本上肯亚是最有名的，
你的心猜对了，看他的动作应该就对了。真的，不可能的代志，莫非你确实是总教？不要再幼稚了，好不好？他已经这样子。答案是怎么样？肯亚喷。你知道答案吗？等一下，等一下，没有，我一个一个来。你知道答案吗？你知道答案吗？我现在知道答案了。答案是，不是你讲，先不要讲，先不要讲。我讲给哪个？别讲错在哪里。好好 ，OK。先不要讲，先讲一遍。来，你讲，没有，你讲你刚刚讲的。阿诺要讲，阿诺要讲的。你不能修饰哦。哪个给你？你不能修饰，大家讲。你怎么讲？第一个字，你讲第一个字。你不用靠那么近，你站好近。这里没有距离。妈咪。No， 你刚刚不是这样讲的。妈咪 ，Dad。妈妈死了。妈咪 ，Country Africa， 不是 Country Africa。妈咪 ，Tower， 我讲 Tower。你没有讲 Tower。我讲 Tower。有，你说毛巾。说毛巾。哦 ，Tower， 对。毛巾啊。不是，是妈咪 ，Tower Africa。爸爸拿毛巾。你是讲那个，你是讲那个那僵尸吗？对不对？妈咪嘛，对，妈咪就是那个僵尸，不是僵尸，他们讲妈木乃伊嘛。我觉得前面很重要，前面很重要，我要揭晓一下答案，就是埃及啦。我还知道，我知道肯亚，还知道地名呢，至少猜到一个。好，来，现在请交换第二题，换位置。我要第一个，我要一定要第一个。那我就后面猜好，因为这很重要。对，第二个要这个第一个很重要。没有，第三个还有人啊。因为第三个很重要，可是他第二个也可以。第三个，第三个，第三个，看你第二。你们要测试一下他们的。你第三，我第三。没有，看他。哎，我来。对，以后向左转，请戴耳机，请抽题。小棒来了，小棒来了。但是艾力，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排位有多重要。对，要清楚。这个排位组合很强，是不是？我也可以看嘛，国家一个人名啦，一个人名。什么？一个人？哎，那谁是个人？谁看出来？哎，你英文不错哎，哎呦，乔任范。哦 ，OK， 好，等一下拉起来，对，一个人名吧 ，OK。我也不知道怎么讲这题目，乔不能。那我觉得他有可能弄巧成拙，因为他太强。弄巧不能成拙。Very good， 哪个应该 OK 了？来准备 ，OK 了。后面的我，一二三 ，A B C， 十五秒。Cash. Three words. I am an actor. I am male. I am from Hong Kong. I am an action hero. In my most famous movie, I am the god of gambling. I am a male actor from Hong Kong. I am very handsome. Action hero. God of gambling. Wow. 好难哦！真的，要翻过里面，这边就完蛋了。我让你整理，我让你整理一下，想好没有？我让你整理哦。哦 ，OK。这位叫做雨山站，准备十五秒，开始。Three words. Three words. Is very famous 的 Hong Kong movie star. Very famous 哦，香港非常有名的明星。Yeah, three words. 电影明星。Three words. Is the actor. Actor. Yeah.Female or? Man. It's the. 时间。啊。空空。我讲的最重要的。知道。最重要。冷静。知道吗？这样讲他知道嘛就好。可是他已经简化了，这样比较好讲。Yes. OK. 预备。哎。一个，一定要成熟，拜托。好，冷静。预备。开始。A man in Hong Kong, very famous movie star. Oh, three word. Kung Fu. Yeah, yeah. Hong Kong, a man. Yeah. Very Hong Kong. Okay, bye. Okay. Once again. Give back. No, once again. Once again. Okay, bye. 再讲一次。刚才还有为什么不让他讲？我让他讲完了。后面还有重要的。真的吗？讲完。他 OK， 你说讲完了，我都懂。你看，哎，你讲什么话？你刚才讲完吗？有，你有讲完？有空腹讲完 OK。Yes, baby, I love you so much. Yes. 来，十五秒准备，给搞开始。Three words. 三个字。Yes, a man.
一个男人。From Hong Kong。香港来的。Yes， 哎，空腹，空腹，空腹 ，Yes， 空腹，不能演。You know what I mean？ 空腹。No. One man。One man。In Hong Kong。Yes， 哎，空腹。Yes， two man。还有嘞。You know， you know。有一点什么东西啊？香港会公布的很多。Nothing。空腹，空腹，空腹不能喝酒，空腹。香港来会公布男人。你忘了讲 very hong kong。三十秒，准备，请思考。你刚刚有讲三个字对不对？线索，线索太少。功夫会功夫会功夫，最近会功夫的比较多的。那个人跟你的形象很像，你曾经演过他。哇，香港来的。三个字。你在广告里面演过他。知道吗？那就没错啊。对呢。也有。会不会是比较久一点点的？这样子就。这样就过来就错了。八七，应该不会考太新的。五四三二，哎，理想龙台湾人吗？香港人。哎呦，对，理想龙先生是香港人。他是香港人，没错。哎呦，香李小龙先生是香港人哦。所以你是李正宽哎呦，所以答案是三个字嘛。这么简单，真无聊，这个题目真的真无聊，太无聊了，这拿来当题目真无聊。等等，这个空气凝结是眼睛受伤是不是？我从你眼睛里读不到什么东西耶。你是看到杀父仇人的？不是，我想试图的读一点什么，但你好空灵哦，你一点讯息都不给我，那我只有这样了。那功夫大师李小龙。确定，确定，李小龙，那个大喷，你知道是谁？你知道是谁？他讲的人，我以为是李小龙。啊？然后他说 movie star 是空腹。第三号搞错了，时间来不及。他跟我最后讲的，我讲他前面为了让你知道是个电影明星，而且是个男人。对。所以现在问题是在那边哦。也是第二棒，是第二棒，是第二棒。第二棒，你先把你刚才的话再讲一遍。你要讲一模一样哦。来来 ，OK， 就是。对不起。嗯，我讲一样，你也听不懂，不好意思。我懂，你看我猜的多好。不是，我讲一句，你应该就知道。God of gambling。God of gambling。对不对？翻译。爸爸的什么什么？God, 上天的 God of gambling， 赌博之神，对不对 ？Gambling， 周润发是不是？揭晓答案，答案就是周润发。OK， 又是零分 ，Sorry， I'm so sorry， 请开壶好吗？我位置太重要，请换位置，因为你讲的太复杂。雨山英文比较好。好，就这样子，想要抢分啊，想办法抢一分，一分也好。这个组合就不要，只有这样，想做我尊。这个组合就要。请出题。各位观众，他的表英文课，你好。哇，吓我一跳。好了，要来认识不一样的吗？什么？哦，这个应该最简单。就是英文字哦，我还看英文，怎么一堆英文字谁懂啊？电，所以我不能讲到这个字。完全想不到。不，这不能讲。讲鸟，我知道。鸟停在。废话，要你告诉我。那你讲告诉我。Bird stand up. Up up there. Stand there. There.狗狗喜欢那边尿尿。你教什么教？他很会讲。我们同学有来就 E there。来准备啊！一二传染人 ABC 目前挂在第三题，人跟着 OK 是人 three word 三个字 ，You don't ask me three word 三个字 ，It's in a bird stand up 什么是 bird bird 这样 yeah stand in a line 要站在一排 yeah the bird be in the in there 谢谢 don't be in there 到当了呢。你就直接翻译就好，很简单啦。值班，不用理解啊。看到十五秒，继续。Three words， 三个字。总比 ，It's a bird， 一个鸟。Yes， bird in a line。Stand in a line， 在电线上。Stand in a line， 在排队。And there's a dog。There's a dog， 一只狗。A pig and a dog， dog， pig and a dog。
你也记得不是很好，我才讲六七个单字，你也没有记完嘛。我记完了。没有，没有。我觉得艾利克斯问题是他发音太标准，他没有办法接受别人的发音。对，他听不懂。好了，准备。好，不讨论，待会再来研究。来，这绝对不错。冷静，冷静啊！来，十五秒，开始。Three, a bird, 一只鸟。Stand in line, 站在线上。Stay in line, 在里面。No, no, no, stay in line. Stand, stand, S-T-A-N-D, stand. Yeah, stand. 五秒。三秒。A pig and dog, pig and dog. 猪跟狗，猪狗。现在有英文的，什么东西呀？对。他讲的第一个，但是 Elby 说不定可以耶。带干嘛？要带着干嘛？我太紧张了。对，准备十五秒。站在现场，跟他的应该计时开始。Three words， 三个字。A bird， 一种鸟。Stand in a lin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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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闭眼的鸟。Line， line， pig， pig and dog， 猪跟狗，猪跟狗，是里面的鸟。三个字 ，Stay in line，Stay in line，A bird，Stay in line，A bird，Bird， 好，在前面，你是非常重要的关键性，第一个 round 能不能得一分？我好难过，三十秒计时，开始。一种鸟在线里面，然后猪跟狗是什么意思？猪跟狗，猪狗不如嘛？猪跟狗。一种鸟在线里面，线里面有什么鸟？三个字，不要犯这个错误。三个字，什么错误？犯了什么错误？发音，七，发音错，有点飘，飘，哪一个部分飘了？二，乱一个部分还是猪跟狗的部分？猪跟狗的部分，这样好不好？后面那一段飘了，前面的还可以。Stay in line 的一种鸟。三个字，有什么鸟三个字啊？发音没有那么差吧？奶哥，你站在那边跟我站在那边好像。所以现在你的答案已经出来了，三个字，没有错，就是三个字。答案是什么？三个字的一种鸟。算错了，但我来讲一遍，他就知道了。好嘞 ，Bird。Stand in line， 站在线上。Dog， 你狗。Dog， Pig in there， 是电线杆。你看一讲他就知道了，我一讲完他就知道了。那么简单。鸟站在上面，然后小狗，小狗尿尿。对啊，电线杆。Oh my god， 真的是电线杆。是吗？哇，这么简单。我知道那个，这个完美的组合怎么会搞成这样？尿尿发一下英文给我们听。Pig，Pig 呀！你刚说 dog and pig。Dog pit in there。Dog piss there。我哎，我们没有你问好了，没有你问好嘛？所以老朱只是艾利克斯。等一下，我还是不知道是什么。电线杆。好，很可惜啊，一分没拿，好可惜。我们只要有一分就赢了。不可能的，很难听。排队很重要，来，两边动手交换。各位，该是我们笑他的时候了，好不好？好笑就尽情的笑。戴耳机，干什么？闹什么？交感情啊！你不可以输了就生气。Dog, Pig. 你好像赢了哦。我们一定会赢。来抽一个。Wood block. 啊，墙上的锁。木头方块。木砖吗？木鱼。什么啊？哇，太简单了，好不好？来，准备哦。看好啊。来，准备。和尚的英文怎么讲？来哦。一二三 ，A B C， 计时。Two words. Two words. A thing put on the Buddha's table. OK， 随便讲，OK， 对，OK， 把你们的耳机一起拿下来好了。
A B C 十五秒计时，快我快讲。Three word, three word, three word. Yes. 不能比。No hair guy. 没有光头。They study in a temple. Yes. Next to Hong Kong movie star. In the temple. They study kid. They study kid. Kid 小孩。Kid study kid. A guy with no hair. They are in a temple study kid.为什么这意思啊？来准备，三个字，十五秒计时，开始。Three words， 三个字。He not have hair。他没头发。然后 in the temple。然后 in the temple。And 在庙里面。Kid。孩子。Yes。OK。Temple kid。How many words？ Three。Three words。没头发的孩子在庙里面，没头发的孩子。Maybe four。Oh my god. 三个字 Maybe four. No, maybe six. Maybe six more. Maybe five. Yeah. 不要这么坏，影响别人。坏耶，坏透了。他们都不确定。在庙里面，对，他是一个孩子，哦，他没有头发，没有头发的孩子在庙里面，没有头发的孩子在庙里面，对对对，在放炮竹。哇塞，他没有头发的孩子在庙里面，在庙里面，想想看是谁？没有头发，应该。四、三、二、一。小屁孩，小屁孩。因为你们第一棒太凶了，吓到第二棒。在庙里小和尚最有名的是一休和尚，四个字，对不对？所以我们刚才说有可能是四个字哦。唐三藏，哎呦，漂亮。他会讲西游，厉害厉害。哇塞，你这样懵的。你可以给我一个提示吧。给你一个提示。对对对，再加钱老师。我给你一个提示呢。对啊，我刚刚给你两三个。哪个？我给你提示。给他提示。不是三个字。不是三个字。就这样啊。不是三个字。我就跟你说，至少已经是四个，也许五个。对啊，因为刚才你告诉我两个字。你刚才差一下跟你讲说不是三个字。我很明确告诉你两个字，你不明确的告诉我。哎，我说给你两个字，你说不是三个字，那要我再加几个字？我明确的说你是两个字。我们刚刚那一题什么都没讲，只有讲什么妈咪 dad， 然后 come to Africa。我知道了，应该是四个字了。什么？小朋友有名的，在庙里面的，漂亮，就是一休和尚。中了，中了，中了。一休和尚。喷！我跟你讲，这个比埃及还容易，对不对？真的很容易。对，第一棒没讲到，有人在敲钟。来来来，你讲一遍，来一遍。预备，开始。Two words。两个字。A thing put on the Buddha's table。A thing put on the Buddha's table。是在他的佛桌前面放了一本书，那叫经书，是不是？不是书，我没有讲到。还没讲完，没有。不要生气。忘对啊！我刚讲到一半，他就生气。Well。等一下，我刚刚讲到一半，他说经书，不是。我刚刚说这样，我就说放在。不是。吓死我了！不要，严格警告。对方问任何事情，不要用中文回答。我没有用，我不是中文，不用中文回答，不要再说。阿娘哎！他的情绪很暴走的。对呀。讲完。Monk。啊。Monk 是。No hair man。和尚对啊。And then。Well, he it。会打哦，敲那个是对，那个不对，到这边变成 kick， 变成 kick 的，变成 kick 的 ，kick 的，他们要踢踢什么？你不要怪他，到底这三个是对的，两个对的，重要，因为我想不通他的想法，你三题全都零分，你讲什么你？你一切不切零分，走开了，妈咪啊！三个字，对啊，这是他最多的。
可怕。志在慧去拿棒球包，棒球棒两根来。棒球包，棒球包嘞。你刚才只要讲庙里面每天要敲的就好。真的，你现在很喜欢笑我。两个字，到中间变两个字啊，三个字啊。来，喷。喷过了，喷过了，每次。怕我们玩游戏，我们都长冻疮了，你知道吗？一直喷，一直喷。因为很久没喷了，才会喷。木鱼，木鱼，好简单哦。你懂意思吗？每天要敲的就是。不是重点是错在三个字啊。我跟你讲，重点是错在这个，我不知道是啥。没有。啊，对对，他那叫西语。How many words? Two words. Say how many words? How many words? Three. 好了，我们现场火辣味太重，休息十分钟。好可怕！换位置，快！下去下去，快点换血池啊！那你站第二个，你站第二个，换位置。我讲，Two words. 我看我看。Oh, come on. 哇，好简单。太简单了。太简单了。我哪有这种题目啊？太简单了。来，准备。准备了。Seven words. 一二三 ，A B C， 计时。Two words. Two words. It's a vegetable. Vegetable. Color is orange. Color is orange.In children's story, Cinderella story. 这究竟是什么东西 ？In a Cinderella story, it's a horse car. In a Cinderella story, it's a horse car. Sit down, Lee. Vegetable, orange. Lee, we're talking. Okay, two words. 来，准备。完了。一二三 ，A B C， 计时。Two words. 两个字。Vegetable. 蔬菜。Orange. 橘子。橘色的。Yeah. 继续来，快点，快八秒，快点。想到什么都可以来，记得什么都可以讲。His story. OK. 有机会，来，我们可以叫车了，不要再。你说通告是有点。OK 了。不是在讲了，还在讲。准备，15秒。OK. Listen to me.Repeat after me, okay? Okay. Two words. A kind of vegetable. Okay. The color is orange. Orange. The color is orange. Just that's all. maybe. Her tough story. Two words. Two words. Vegetable. The color is orange. Yeah, vegetable. Two words. 一脸茫然。More. 来准备。一传 A B C， 十五秒计时。两个字。A vegetable， 一个蔬菜 ，color orange， 橘色的蔬菜。啊！后面还会讲啊。I forgot。你忘了？他刚刚最后讲一句。Sweet or sour？ 味道。好，加油！橘色的蔬菜。这个已经 miss 掉很多人了，从第一棒到后面已经落掉太多了。对，橘色的蔬菜两个字，一个哪个讲？把它讲了，不知道了。很少哎，有果吗？哎呀，好棒哦！然后等下会一边讲。橘色的蔬菜两个字。萝卜、香菇、八、萝卜、橘子、六、五、四、三。萝卜。嗯。答案是。人家大人很坏哎，要坏哦。干什么？干什么？哎呦，我不能问他答案是。答案是萝卜。你刚刚讲什么？再讲一遍，我知道什么东西。来，前面都没。你讲一遍。In a Cinderella story, it's a horse car. 好难过。这是最重要的，对，妈妈的 key point， OK？ 对。没有，因为它卡在
Cinderella 是什么？不是，我说你照说，你不知道就照说就好了。Cinderella 我就晓得啦。Cinderella 讲一遍。Cinderella。哦哟，很好啊。Come on。来来来。Cinderella。啊 ？Cinderella。Umbrella。什么 ？Umbrella。Umbrella。Ella。Ella。Elva。Umbrella。花位置哦，还没有喷。喷过了，喷过了，大哥。揭晓答案，我们看南瓜，哎，两题都比我们简单多了。等一下，张文琪说：“哇，怎么会这样？他要下来了。”换位置，快！张文琪说：“他受不了，他要下来了。”哎，我们不应该没有得分，我都难过。哇，你们题目太简单了，好不好？李跟李婷换，李婷下去，李婷上来。哇塞，李婷，好，下来继续讲。来，准备，用我的逻辑哦。我知道。戴耳机。对，不会太差。不会，你Monk都知道了。对，可是也不要讲一些太Monk，类似Monk的那些东西，很复杂。你要帮我冲啊！来，你用板子好。真的、啊？都猜了。真的吗？真的要换白的？可能吗？啊？不然我们两个猜对的嘛。真的吗？为什么都可能？你也知道我英文程度比较不凡。操！那哪个题？看这题什么？这好简单哦，他们题目怎么都这么简单呢？对，我们刚才电线杆很难讲。对，好，这是你的哦。哇，也太好难了，漂亮，好简单呐。比那个难。对，比那个难一点。不会，比这个难。那个简单，这个很简单。我觉得那个很简单。哇，要说这个简单呢。一二三 ，A B C， 计时，计时。再一个 ，OK forward， 四个字。哎 ，Music Group。有一个音乐的团体。Yeah, a man, blow. Blow. Yeah, sometimes long and sometimes short. 他们忽大忽长忽短。Yeah. 快乐天梦迷思故乡的知识真的超怪的啦！做什么事情一定会低头祷告。不会。望明月。哇，望明月。思故乡。谁呀？我怎么知道？你刚刚在哪里？我觉得是这里。我觉得这个道我们好像思故乡。我刚在这里觉得，可是你只有讲思故乡，对啊，我可以这样子，我可以这样子，好丑啊你！天才冲冲有奖真答来喽！记下每集四个数字的天才密码，并上天才冲冲脸书粉丝团留下答案，就有机会获得精美礼品哦！天才冲冲冲！哦，这是你的哦。哇，这个好难，好漂亮，好简单呐。比那个难。这个很难，这个太难了。没有，不能比哦，哈。来，你的逻辑啊，你不行，不行，不行。来，站好，站好，站好。好，来准备，手不能动哦。好，来准备。一二三 ，A B C， 计时，计时。十五秒。OK， forward， 四个字。哎 ，Music Group。有一个音乐的团体。Yeah， a man， blow。Blow。Yeah。Sometimes long and sometimes short. 他们忽大忽长忽短。Yeah, floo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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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orward. Yeah. 到到。来准备。Reload. 野川 A B C 计时。OK, forward. 四个字。Music group. OK, 一个乐团。It's mean. Sometimes long, sometimes short. 啊，有时候长，有时候短。Yeah. Music group. Forward. 一个乐团，有时候长，有时候短。Music group. Something music. Yeah, in there. 来，准备，一二三 ，A B C。还是有可能。计时。还是有可能。Forward. 四个字。It's a music group. 所以是音乐团体，唱歌的。Sometimes long, sometimes short. 有时候长，有时候短。Yeah. It's a music group. Yeah, music group. 有时候长，有时候短。Sometimes long, sometimes short. 这个团体不容易猜啊。对。Forward. Music group. 还是因为团体有三项。OK. 看见了啊，准备。一二三 ，A B C， 十五秒，预备。I'm sorry. 对不起。Forward. 四个字。The music group. Music group， 一个音乐团体。Sometimes long, sometimes short. Sometimes long,
Sometimes short. 有时候长，有时候短的音乐团体。Yes. 是是。Very surprised. 可是。Surprise. 有时候长，有时候短。Why? 这个团体一定活不久了。就是有时候可能多，有时候少一点，对不对？对啊。比较有时候不会讲。活不久了。你只要想四个字的团体。对。OK。四个字的团体。很少很少。Music group. 有时候长，有时候短，是不是？你没有对，哪里有 ？Sorry. 哎呦。在跟谁讲话？我没有字眼。对呀、啊，大天王是四个字，然后四个字的团体，四个字的团体。Group。小虎队不是？那个团体最近都没出现哦。四个字的 music 团体。有一段时间了。对。Tokyo B。一、二、大天王、小虎队、桃梦，还有谁啊？还有谁是四个字的？而且跟高铁有关系的哦。音乐团体，对，多半是日本的团体比较多，还是在花莲或者台东哦。该不会是 popular lady 吧？有时候是 lady， 有时候是 popular lady， 四个字，合理。该不会是有时候长，有时候短、啊，三长两短，对不对？下一半看不到了，就解散了。我知道了，你觉得是什么？我觉得方向很好。你给个提示吧。给个提示。Sometime long, sometime short。给个提示，快点。有时候长，有时候短。不是在那个。他就是不要讲，帮他道歉，帮他道歉，对不起。哇，我唱错。好自然哦，讲得好自然哦。这个节目里面大家都好自然，好自然，真情流露，真情流露。答案是，你要给提示啊。啊，四个字，没有错。搞错了，这里对，那个很重要。四大天王。四大天王。哎，没有道理啊，一个高一个短。喷。哎呀，来来，等，你知道答案了。我们那边聊聊，慢慢聊。我猜，我用猜的啦。你用猜的。对，我用猜，我念 forward 嘛。对啊，对不对？然后是 sometime long, sometime short。对，是不是一种？不是一个，可能不是一个 music group， 是不是一种乐器呢？ sometime long, sometime short 是什么乐器？你讲一遍。forward。music group man blur that。That sometimes long and sometimes short。哦，那问题就是你第二棒，第二棒。第二棒少讲的一个单词，哦，好，所以呢就是伸缩喇叭，耶，夸你短啊，还夸的啊，对不对？好，零比零，大家一阵开心就好。